望向美丽的天空，我们常常看到许多飞翔的鸟类，如麻雀八哥或是大型的夜鹭、黑冠麻鹭，这些都是我们熟知且常见的鸟类。一般说来，许多鸟类都会飞翔，但你知道吗？这世界上还有许多在自然演化下完全不会飞行的鸟类。我们将在这次的影片介绍几种不会飞的代表鸟类，包括地球现有的跟已灭绝的种类，它们有着各自独特的特征和适应生态环境的方式。企鹅，企鹅是一种有短而厚实身体、短翅膀和鲜艳黑白羽毛的鸟类。它们的前肢演化成了用来游泳的翼状鳍，而后肢则演化成了用来行走的蹼。虽然企鹅的翅膀已经不会飞行，但它们在水中的速度则像子弹般快速。企鹅主要分布在南极和南半球的亚南极地区，也有一些种类分布在赤道附近的亚南极岛屿上。企鹅通常以游泳和潜水捕食，也就不需要所谓的飞行能力了。企鹅虽然也有脚可以在陆地上活动，但从它们走路的样子还是可以看得出非常笨拙，因此有时候可以看得到企鹅直接不走路，肚子贴在冰地上直接滑行移动。鸵鸟，鸵鸟是世界上最大的鸟类，最重可达155公斤。虽然它们的翅膀已经退化，无法支持飞行，但在繁殖和求偶的过程中，这些翅膀还是具有一些特殊的功能。在求偶行为中，鸵鸟会展开翅膀，形成一种装饰性的展示。这不仅可以吸引异性，也可能用来表现领地的界限或威吓潜在的竞争者。此外，鸵鸟的翅膀在幼鸟孵化和成长的过程中，也提供了一个阴影区域，保护幼鸟免受极端阳光的直接曝晒。这些特殊的翅膀功能反映了鸵鸟在演化过程中如何适应非飞行的生活方式，同时发展出一些特殊的行为和生理特征，以满足它们在陆地环境中的生态需求。鸸鹋，鸸鹋是一种大型无法飞行的陆地鸟类，具有强壮的身体、长腿和长颈。在动物园中，许多人看到它们会将它误认成另一种鸵鸟。不过，鸸鹋也的确有澳洲鸵鸟的别名。与鸵鸟相同的是，它们的长腿有着奔跑和快速移动的能力，主要以草本植物和种子为主食。鸸鹋生性凶猛，1932年曾有农民向军方控诉，鸸鹋的数量过多导致了当地的资源匮乏。为了控制鸸鹋的数量，军方对鸸鹋展开大规模的剿灭行动，没想到成效不佳，成了笑柄。因为平均10颗子弹才有办法解决一只鸸鹋。鸸鹋顽强的生命力、强大的攻击力，使得这次的鸸鹋战争宣告失败。这也让后人知道，鸸鹋真是一种顽强且强大的鸟类。奇异鸟，奇异鸟是纽西兰的原生鸟类，又被称为是玉驼，是纽西兰的国宝。具有短而厚实的身体、无法飞行的翅膀和用来平衡身体与觅食的长嘴。它们的羽毛通常呈现咖啡色，这在森林里是很好的保护色。很多人看到奇异鸟会很好奇，它跟奇异果有什么关系？原来奇异果叫猕猴桃，但是50年代为了发展美国的贸易市场，纽西兰的进口商便将猕猴桃取名为奇异果。同时，它们的颜色也非常相似，自然让人印象深刻。奇异鸟虽然不能飞行，但腿部肌肉发达，跑步相当快速。尽管奇异鸟脾气不差，偶尔还是会有地盘上的摩擦与冲突。必要时刻，奇异鸟会用它们强而有力的双腿跟对手互踢，直到驱赶对方为止。它们的寿命也相当长，可达30年。在古老的纽西兰，因为没有天敌，加上地面上的食物丰富，使得奇异鸟飞行能力逐渐退化。当时纽西兰分布着许多种类的无翼鸟，但大多无翼鸟在人类登陆后便宣告灭绝。奇异鸟则是唯一幸存下来的无翼鸟。枭鹦鹉，枭鹦鹉是一种无法飞行的鸟类，也是世界上唯一一种无飞行能力的鹦鹉。它具有短而圆胖的身体、绿色的羽毛和大眼睛，体重可达4公斤，但因为翅膀肌肉已经退化，无法使它们圆胖的身体飞起来。这种鸟类是纽西兰特有的。枭鹦鹉的祖先在史前时代就移居纽西兰，在没有哺乳类猎食者的情况下，它们失去了飞行能力。但是自从纽西兰的殖民者引入如猫、鼠及鼬等生物后，因为没有抵抗防御的能力，枭鹦鹉的数目开始大幅下降。同时，栖息地遭砍伐，枭鹦鹉不仅被当作食物捕猎，加上毛皮具保暖作用，面临灭绝危机。
然而，透过人工受精等手段，加上把握繁殖季节，2021年鸟群一口气增加25%，如今已有252只。纽西兰保育机构依然在努力复育这样有趣又可爱的鸟类。渡渡鸟，渡渡鸟又被称为鱼鸠。渡渡鸟的体型庞大，最大体重可达23公斤，在渡渡鸟栖息的环境相对安全，也没有天敌，并拥有丰富的食物资源。在漫长的自然演化过程中，原本有飞行能力的渡渡鸟逐渐失去了飞行的需要，其胸部结构也因此发生改变，不再能够支撑飞行。最终，渡渡鸟演化成一种只能在陆地上跳跃前进的鸟类。由于人类的捕杀活动和人类活动对其栖息地的影响，渡渡鸟在1505年被人类发现后，仅仅不到200年的时间内，于1660年代被彻底灭绝，成为人类历史上第一个因人类活动而绝种的生物。恐鸟，恐鸟又被称为摩亚鸟，是一种生活在纽西兰的巨大无法飞行的鸟类，外形类似现今的儿苗。恐鸟目前已知有9个有效物种，其中属于巨恐鸟属的个体高度可达3公尺，体重约为250公斤。在过去，恐鸟曾是纽西兰森林生态系统中的主要草食性动物。然而，随着人类的到来，由于其体型醒目而数量稀少，恐鸟逐渐走向灭绝。恐鸟被认为在约16世纪左右绝种，尽管有一些报告声称在纽西兰某些偏远地区，直到18世纪甚至19世纪仍有恐鸟存在。然而，目前主要认为恐鸟的绝种与毛利人祖先的捕猎和森林开发活动有关。鸟类演化为不会飞行的主要原因涵盖多方面的考量，其中一个主要的驱动因素是生态环境的适应性演化。在某些地理和生态环境中飞行，可能不是一个有效的生存策略。举例而言，无法飞行的鸟类，在极端地区可能更容易获取食物，回避天敌的攻击，或者适应特殊的生态环境。此外，飞行需要大量的能量，并且鸟类的身体必须具备相应的结构和生理特征。在某些情况下，这样的演化压力可能导致鸟类进化出不再依赖飞行的特征，而选择发展其他更适应当地环境的特性。这种演化可能包括翅膀的退化、身体结构的变化，以及发展出特定于行走或游泳的适应性特征。许多不会飞的鸟类都是珍贵的保育类动物。有了渡渡鸟、恐鸟的前车之鉴，我们应该更加重视和保护这些不会飞的鸟类。它们的故事提醒我们，当这些特殊的鸟类失去了它们的生存环境，遇到威胁时，整个生态系统也可能面临巨大的变化。保护不会飞的鸟类不仅关乎单一物种的生存，更关乎整个生态平衡的稳定。这些鸟类可能在某些地区扮演着关键的生态角色，影响着其他动植物的分布和数量。我们应该致力于保护这些珍贵的不会飞的鸟类的栖息地，减少对它们生存的威胁，同时进行科学研究以了解并保护这些物种。这也包括宣导大众尊重自然环境，不进行破坏性的开发活动，以确保这些生物有足够的空间和资源来繁衍和生存。透过这样的努力，我们可以为下一代保留这些不会飞的珍贵鸟类，同时保护生态多样性，促进整个生态系统的健康与平衡。总而言之，鸟类演化成不会飞行的状态，是对当地生态和生存需求的一种适应性演化，这使得它们能够更有效地应对特定环境的挑战，提高在该地区的生存和繁衍成功率。如果你喜欢今天的影片，记得点击按赞并分享。谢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次见。